二战后，美苏之间冷战日益加剧，严重威胁着亚非地区的独立和安全。为了捍卫和平，保护各国主权独立，29个亚非国家和地区在印尼召开万隆会议。这段影像就是1955年万隆会议的见证。新中国总理周恩来和时任埃及总理纳塞尔首次在印尼会晤，为第二年的中埃建交开辟了道路。在周恩来参加万隆会议前，发生了一个重大事件。4月11日，中国代表团包租的飞机从香港起飞，飞机起飞不久爆炸坠毁，包括中国代表团在内的11名乘客遇难。事后查证，这是台湾特务机关对周恩来的一次暗杀行动。所幸周恩来当日受缅甸总统邀请会晤，所以没有搭乘这趟航班。国民党特务暗杀失败，周恩来如期参加了万隆会议。这段影像发生在1956年，伊拉克国王费萨尔二世访问英国伦敦，迎接费萨尔二世的那个优雅的女士就是至今在位的伊丽莎白二世。女王当时已经30岁了，美丽婉约，从容老练，而21岁的伊拉克国王就略显腼腆了。实际上费萨尔二世4岁就继承王位，按工龄也算老手了。不过当时的伊拉克基本上受英国控制，两国强弱有别，元首的气质自然高下立判。接下来的影像发生在1958年年初，主角人物是伊拉克国王费萨尔和约旦国王侯赛因，这两个堂兄弟曾在英国上同一所学校，又同为哈希姆家族的国王。为了对抗埃及叙利亚组成的阿拉伯联合共和国，哥俩也准备将伊拉克约旦合并。费萨尔因为年长将成为国家元首，没想到两国合体不久，伊拉克政变，包括费萨尔在内的所有王室成员被杀。值得一提的是，推翻伊拉克王室的主要领导者就包括了萨达姆。这段影像的两个重量级人物是美国总统艾森豪威尔和苏联领导人赫鲁晓夫。影像所记录的是1959年苏联领导人首次对美国进行的国事访问。1958年年末，美苏之间因为东德西德问题剑拔弩张，两个强势元首互不相让，甚至表示不惜一战。但政客的嘴，小孩的脸，说变就变。1959年年初，两国关系和缓。7月，美国副总统尼克松看似不经意的非正式的访问了苏联，和赫鲁晓夫进行了一段捍卫各自价值的唇枪舌辩。1个月后，赫鲁晓夫受邀访问美国。当世界还在担心冷战是否会引起核战争的时候，这次访问很及时地减轻了这些恐惧。